看看咱们国产的韭菜王250SR，各位好吗？试驾车系列啊，今天咱们再来玩一回春风的250SR，是个单摇臂版。依旧，咱们先来看外观。不过在这一点上来说啊，春风确实设计的很棒，它是有自己独特的记忆点，并不像大多的品牌啊是模仿为主。这款单摇臂版呢，不光在一些拉环上做了改变，包括它的这个车头还加了一对定风翼。但是呢，这个定风翼确实只是个外观件啊，它并不是碳纤的，只是贴的碳纤。坐高780，本人身高183，大家可以参考一下这个搭配起来的外观。而且骑这种仿赛车型啊，建议大家一定要配备骑行鞋。一呢是它的外观并不突兀，二呢是鞋头、鞋底还有脚脖子处都有加强的防护。我这款是赛威的骑行鞋，主页的商品橱窗给大家分享了。配置方面呢，卡钳依旧是航特 TYB 的避震，轮胎采用的是正新的刀疤胎，前110后140。按键方面啊，标准的春风风格，按键的质感还可以。不过就这个喇叭键啊，设计的不光远啊，它还是个点儿，这想精准的找到确实不方便啊。车主也是加了一个延长杆，两种驾驶模式，一个运动模式，一个给油不走模式。好啊，试驾感受。其实春风的250SR，大家总觉得是韭菜车，韭菜车，对吧？因为它更新换代太快了，确实是啊。对于车主们来说啊，确实很难受。但是对于发展上来说啊，像450SR这次车做的，我觉得就还是有一定可玩性的。车重还是挺轻的啊，虽然没有做到像凯越那么轻，但是已经真的很轻了。但你们能听到这个异响吗？啊，这也是一个比较新的车呢啊，这个声音，包括这个反光镜自碎这件事儿，我身边很多的春风250SR 摩友也都遇到过，确实是没碰没磕啊，它自己碎的。骑着聊啊，首先动力方面，这小车的动力反馈绝对在这个排量级里排在中上等了，毕竟是个小单缸车嘛，在前段的动力表现很棒，也因为它是个单缸，所以它的共振区间比较大，只要你的转速拉起来之后，这个共振是停不下来的，脚踏坐垫和车把处都有震感，手部的震感是最为明显的，前刹车的刹车力道偏软，避震的调教还是比较适合在城市骑行的，它的回弹感非常的适中，如果比较激进的驾驶或者跑赛道的话，建议避震跟刹车都做一些调整。灵活度方面非常的棒，之前说过这车很轻的，操作起来没有什么太大的压力，而且车头的指向也不错，对于城市所需求的这些过弯角度来说是完全够用的。如果喜欢激进驾驶的，这要说一嘴啊，就它这个胎不是刀疤胎吗？这款胎抓地力确实还不错，但前提是你必须达到工作温度。其实选这款车的大部分都是新摩友或者是第一辆车，用这小车来练练手还是没什么毛病的。它的档位也比较清晰，还搭配了一个滑动离合，平时也不会太费劲。唯一建议的啊，就是大家买这些车尽量是买二手，毕竟一年一新款，你这车分分钟就变成老款车。其实最近这两年啊，春风做的小车可玩度还都是挺高的，就是相对这个做工差了那么些许，如果能把这一点给解决了，那春风绝对是妥妥站稳了。行了，不说那么多了，今儿就这么着吧。